胶带搭配喷剂，双重防护：一、先清理杂物；二、裁剪防水胶带粘贴好；三、喷补漏喷剂，不担心二次漏水，两毫米以上大裂缝搭配使用：一、施工前清理杂物；二、倒适量清水搅拌均匀；三、将主漏网填入缝隙，用刮板或铲刀刮平整；四、干燥后喷补漏喷剂，小裂缝直接喷涂，简单三步：一清、二摇、三喷。适用多种漏水场景：墙边裂缝、外墙墙角渗水、窗户窗台。旧建材加固，彩钢瓦防水，管道拐角接缝，千疮百孔小菜篮，喷涂补漏喷剂，修补后轻松不漏水，无效不防水全额退款。